報童石中英，遲了起床，慌忙穿上衣服，興匆匆的出門。好不容易，那該死的電梯才慢吞的爬上來。門開處，一個矮小的身影閃了出來。我為了趕時間，也瞧不清了。入了電梯，就按了關門的掣。門徐徐而合，但還差少許就停住了。這時我才發覺是一隻拖鞋把門給頂住了。我又急又氣，正待飛起一腳把拖鞋踢走，可門又開了，一個小童走了進來。先生，對不起。他頭低下來，避開我責罵的眼光，輕聲地說：我趕時間。你，我正想把氣發泄在他身上，但不知怎的，卻在後頭卡住了，因為我清楚地瞧見了他手上捧着一大沓早報，白恤衫上還繡上個校徽，短褲、拖鞋。一個報童是那麼的陌生，又是那麼的熟悉，霎時在我腦海中仿佛出現了那麼一個身影，也是穿着一件繡上校徽的恤衫，一條短褲，捧着一沓報紙，在風中跑着，挨家逐戶派送着。他踩着在黑漆漆的舊樓樓梯跑着，摔倒了，跌得身上青一塊紫一塊，還是拾起散跌地上的報紙，繼續跑着派着。他跑着，在擠塞的中區洋行大廈間跑着，在紳士淑女衣香鬢影中穿插，也在電梯裏不止一次地在充滿鄙視責罵的眼光下低着頭輕輕地說：先生，對不起，我趕時間。一個報童是那麼的熟悉，好像在什麼地方見過。不，他不是陌生人，他就是我。那時我發誓瞧不起那些人，他輕視我的勞動，可如今難道我也輕視我曾經從事過的勞動？我要成為曾被我瞧不起的人？電梯來到樓下停了，我歉意地摸一下那報童低垂的頭，像掩飾什麼似的，急急的大步走出馬路。路上汽車飛速地來回穿梭，我的思想啊，也都好好的回首今昔了。